月亮从来都是有着一层神秘的面纱，人们对它的探索也从来没有停止过。这部舞剧《追舞追月》带你感受月亮的阴晴圆缺。我叫林坤阳，我是从美国，然后我是在台湾生长的，那这次很高兴又可以回来新加坡。我们这次在做的是关于月亮。月亮呢，对我们而言就是像似有似无，有时候你要去找这个月亮，所以我们就决定叫这条舞叫做追月。追月就是我们在寻求月亮跟我们的关联。我的追月是以月亮的阴影为主，这个阴影是反映现在，所以呢，那这条舞的处理手法也是以当代的美学观念，然后呢，就是甚至是动作尝试，所以观众会看到呢，就是一些当代舞蹈的动的方式，可是呢，我们又影射了我们东方，我们传统像嫦娥奔月的故事。所以这条舞呢，我觉得它有很多的东西是一直是在反映不同的东西，除了反映就是说我们只讲到说月亮，可是我们也讲到巨无坊，所以巨无坊对我也就是一颗月亮。老师让带着我们从一些动作的元素开始，从中国的提陈转合，一些阴阳五行，到现在的现代舞之间的结合，从中体现了嫦娥和后羿之间的感情，体现了月有阴晴圆缺的一些情感元素。坤阳老师 focuses a lot on the chi awareness, with the chi awareness focusing on body,time and space with relation to yourself, to others, and also to the whole entire space really allowed my body to discover new possibilities in moving.在《追舞追月》这一个舞剧中，我的编导有给我安排比较多的独舞的这个片段，所以我得去消化，我得去诠释出，哎，每一段舞蹈得表达出什么样的情感状态。这是我第二次跟坤阳老师的合作，虽然在世纪老师和燕登老师十年的熏陶下，作为一名武术演员，我都把每一次都当作是一种机遇跟挑战。这整个的一个舞蹈，我觉得坤阳老师的动作的设计构思都很细，而且动作非常的快。在此次的追舞追月主题当中，非常感谢坤阳老师一直在带领我们大家，给我们很多引导，让我们知道华人的历史，华人的更多的神话。月亮上是否有兔子，有嫦娥，有吴刚？新加坡巨舞坊当代艺团呈现的追舞追月，9月7号维多利亚剧院，我们不见不散。